3、2、1。Hello， 欢迎收看涛哥测评。那么我相信7月份最新的特利迦奥特曼的预告片，各位应该已经看过了吧？我个人也是非常的期待啊。然而前两天我在网上闲逛的时候，我发现居然特利迦奥特曼的变身器已经有的卖了啊。然而万代官方正版的我记得好像还没发售啊，所以说这个它其实是一个国产的山寨版啊。当然很厉害的是，在万代官方都没做出来之前，他先把它做出来了，只要30多块钱，也不贵，而且这个盒子特别轻。所以说这个东西到底做的怎么样呢？那么本期不废话，我们就赶紧打开包装来看一下吧。那本次呢，我们的抽奖环节送出的奖品就是这个闪耀迪迦软胶和神光棒的特别套装，而且呢，里面这个神光棒我之前自己也拿出来玩过，这个做的还是非常好的啊，非常良心啊。所以各位如果想要这个奖品的话呢，那么抽奖方式已经打在公屏上了。本次呢，我们在微博抽奖，你们想要的话就按照屏幕上的方式去参与就可以了。首先，我们请出我们的祖传开箱宝刀来打开一下这个包装盒。好的，现在就可以见到特利迦奥特曼变身器的真容了。哇塞，我有点小激动啊！哦，它这里面居然还给我送了电池。那么这个就是特利迦奥特曼的变身器了。这个包装呢，真的是非常的简约啊，怪不得卖这个价钱。然后呢，这玩意儿里面除了一个变身器的本体之外呢，还有3个这个超越之像是什么钥匙一样的东西啊。那首先呢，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变身器的本体，因为目前还没有拿到正版的，所以说也无从对比啊。但是从网上看到的图片来说的话，我觉得这个还原度其实还行吧，对不对啊？然后我们来看一下电池啊，应该是装在这里的，这边有个按钮。OK， 虽然卖家在包装里面给我附送了电池，但是我还是喜欢用这种比较好一点的。我们来把这个装回去。什么情况？这个电池仓卡不进去，这装不回去了，什么鬼 ？OK， 那么电池装完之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变身器的外观造型啊。首先细节刻画跟涂装，我觉得以这个价位来说，要啥自行车呢，对吧？这边还是透明零件的。然后呢，它在这个形态下呢是一个枪啊，因为特利迦奥特曼它的英文呢 trigger 日文发音 Toriga 嘛，其实就是扳机的意思啊，所以说它是个枪啊，但是在这个状态下好像并没有扳机然后呢，我发现啊，它这个地方居然还原出了真实的变形机构，看3、2、1，哦，可以变形里面这个涂装金色的还挺漂亮的，然后这个地方呢还用到了透明的磨砂零件，质感还可以哈。那么在这个状态下呢，它就比较像是迪迦奥特曼的神光棒了，正好给你们看一下我新买这个神光棒我这个神光棒它是个电风扇，没想到吧？我跟你讲，这玩意儿，这玩意儿也是国产的，我跟你讲，太厉害了，我告诉你。我们走题了，我们继续来看这个变身器本体啊。那么首先呢，它在这个玩法之下好像就没有什么其他的，那么我们废话不多说，赶紧打开开关，看一下它的音效表现到底是什么样的。来，准备好，3、2、1。怎么是汽车人？串台了吗？这是梦幻联动，兄弟们把梦幻联动打在公屏上。而且有一说一啊，它这个里面的光效也是这种 RGB 变换的，就让你有种那种特别山寨的感觉本来就是山寨的东西嘛。那么在底下呢，这个地方可以看到它是可以插这个钥匙的，我们看一下插进去后会有什么样的区别。好像对音效是没有任何区别的，也就是说插进去其实就只是勉强的还原一下原来那个玩法，但其实并不是说你插进去之后它会触发不同的音效啊，这个肯定盗版嘛，做的不会那么好。但这个地方它是透明零件呢，就是你插进去之后，你可以有不同的这种东西会做出来啊。这个东西我觉得反正就在正式的原片上映之前，让我们先体验一下这玩意儿，是吧？所以说，我觉得这玩意儿呢，还是很坑爹的啊。这个东西你说有什么好买呢？对不对？虽然说价格并不贵，但是音效啊各方面的都不太好，大家还是要去支持正版，对不对？兄弟们，把支持正版也打在公屏上。
OK， 以上呢就是本次山寨版特利迦奥特曼变身器的测评啊。那么喜欢我视频的话，一定要记得关注和订阅我的视频号。同时呢，如果觉得视频很有趣的话，也别忘了点来投币3，支持一波。你的3连对我真的非常重要。那么我们下次再见，拜拜。除了扫描二维码以外呢，我们还可以点击微信右上角的加号，选择添加朋友，在最下方一栏公众号里呢，输入涛哥测评就可以找到我的微信公众号了。另外，别忘了置顶我的公众号，这样子呢，我每天推送的最新玩具资讯你就不会错过了。玩具资讯哪里找？尽在涛哥公众号，赶快关注起来吧。